Hello，我是你们最爱的摄影博主季老师，这次应该是我第一次和你们介绍我的男朋友，他呢人在杭州，我在苏州，所以我们是异地恋了。每次呢都是我坐高铁去找他，然后他开车再把我送回苏州，送到我家门口。他的职业呢是一个音乐老师，所以我总是喊他郑老师。他很喜欢听爵士乐，他喜欢养花，他是一个非常擅长做家务的男人，很会做菜。我呢什么都不会，这样太幸福了，边吃肉边看剧。喜欢小动物，家里有只鸟，后来他知道我喜欢猫嘛，他就又养了两只猫。所以一下子家里就突然热闹起来了。郑老师呢，应该不算是一个普通意义上的直男，他还是很浪漫的，而且可能是因为我吧，开始了解一些护肤还有化妆品的小知识。你看他这个名字，女王、精灵、斗士。就像雨林涂的那个东西，热带雨林，对，自我保护，像那个特种兵都来了。你喜欢哪个颜色？正红吧，蓝调正红、嗯、这个是复古红，然后这个是橙色的。要不你帮我涂吧，好，来挑战一下。好看，你认真的，像出嫁了一样。这个就出嫁了，适合穿职业装。给露露涂一个、嗯、我正好穿了一高跟鞋，这个好合适啊。啊啊，天气好棒啊。天气棒还是我口红棒？当然你口红棒了、啊、给我拍两张照片吧。好，我觉得拿系统相机拍的是太正了，拿一个美颜的吧。我觉得刚刚好看，这个好看，这个更少女系，而且加上你的腮红涂的颜色，你能看出我涂了腮红？对啊，咔，往这边来一下，把它放上来。你到底是拍画还是拍我？拍你。那为什么要拍画呢？就不让你拍。我换了一个红色。哎，这个红色好看。其实，在你眼里，红应该都一样吧。老师平时的爱好呢，还有一个就是喜欢自驾出去玩，所以我们在暑假的最后两天计划去浙江的山里玩。你开过最长的长途是有多久？1000公里，开12个小时。这歌特别适合下雨天听。对。我们提前订了一个很日系的民宿。提前准备了日系的和服。哎呀，我觉得我好适合这个和服呀！哇，真的太好看了，尤其是我这个肉墩墩的感觉、嗯。我觉得拍照对于我来说就是很，怎么说呢？我要求会比较严格。然后他从来没有给我拍过照嘛，这好像是第一次给我拍正儿八经的照片。所以像一些构图呀，还有一些拍照技巧，他其实是完全没有的。虽然我已经这一次非常非常的有耐心了，但是拍的时候还是忍不住生气，发了一点小火。不过呢，最后拍出来的照片还是很好看的，给你们分享一下。好像整个视频郑老师都没有露脸，因为他比较害羞了，也很少自拍啊，拍视频什么的，所以他看到镜头会有一点点镜头恐惧。以后呢，季老师会带着郑老师一起多拍视频，让他在镜头面前变得更加自然一点。好了，这一期就到这儿了，你们可没有失恋哦，你们还是我的好老婆，下期见，拜拜。